熱天氣警告現正生效。詳細天氣警告，酷熱天氣警告現正生效。風暴消息，在上午8時，熱帶風暴紅霞集結在馬尼拉之東北約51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約26公里，移向呂宋海峽一帶並逐漸增強。澳門氣象局，位於菲律賓以東的熱帶氣旋正逐漸增強，按照現時預測路徑，紅霞會在周五晚間將進入澳門800公里範圍，屆時氣象局將會發出1號風球。